我听说这边这个也有很多人时常这个晕倒啊，有，就又干的时间长了，这个时间长的，有人累啊有。上个月我们个老乡老板，直接也是老板，直接脑出血，直接到赤岗那边北个广东省最人民医院了，送到里面去抢救去了。工人也有，所以说啊。这个行业是不是就是在拿命在换钱？就像我们30几岁还是真壮年的时候，还可以做一下。你不要看到症状，其实多多少少都有点毛病。腰椎，基本上搞这行业的人都腰椎有问题颈椎有问题基本上多多少少都有一点问题。像做这车位这种，是不是就做不长久？做到40、50岁是不是就不能干了？还是我们这里这两夫妻年纪最大的就在这里做4、5年，今年没来上班了，上个月拿了300多块钱工资，也是差不多有快50岁了。50岁了？对了，我们做年纪大的人也有，这批人这批人也淘汰了，估计还有点难了，没新人学这个了，没工人了啊。你其实蛮简单一个道理，你到老家，你说你一个月只想挣6000块钱，到老家轻松一点，是不是的？你这样算嘛，我到广州我也只想挣6000块钱，我14个小时班，我只上10个小时班行不行？我只上8个小时班行不行？你看你自己是有没有要求？你说我想早一点下班，我就少挣一点，我就早一点下班。但是你怎么做，你的这个工资都不会很低。如果说你想一想，我一个月拿15000的工资，我一个月只想拿6、7千块钱，我是不是只上4、5天班？还有4、5天班我可以不用做事啊？你看你自己怎么想嘛，怎么算嘛，是不是？跟他说有些人他老抱怨这个行业，我就觉得，如果你就出去外面这整个市场上面你把整个这个行业，不说服装行业，其他行业你拿进来对比一下，到底你这个工资算是个什么水平？你想一想，你这人只有这个知识，你只能从事这个行业，你不可能说像你说2万3万都是不可能的。我读了这么多年的书考个本科我到公司里面去搞这些东西，我拿2、3万我不是正常的吗？你想想，你一个初中生你能拿这么多工资，我觉得有时候你自己要想一下。现在哪有？现在本科生也没多少工资，你是很现实的。现在每年毕业大学生都1000多万。现在我刚才工资单给你看的，它最差一个月只上25天班到6天班左右，最差他也能拿个2万多块钱，最差也是18000、19000啊。拿19000的话，估计只上了61天、62天班了。你说有昏倒的，有这些都有，救护车经常跑进来，是该休息的还是要休息。工厂其实没慢到现在，广州做日结的工人都是你现在车子一关，老板马上给你结账，只要是东西没问题，老板马上给你结账。欠账的还是比较少赖账这种。欠账，不可能说现在不可能说有人给你欠账，因为老板们民生这些东西看见没？难道你这么多人在你做事，你欠别人账？听说也有跑路的老板，基本蛮少。广州现在基本蛮少，你都是车子一关，货一交，给你结账。他自己做其他事亏的多了以后，他就跑路了。我说实话，武汉的老板比广州老板跑得多的很。武汉的老板真的是跑路多，他这叫么家？他这叫我拖你2、3个月工资然后那边的货款一结直接拿钱跑路了我不是说我们老乡但是我们老乡确实是武汉那边确实是有，真的是有。汉川那一带也不是也是蛮多做服装的嘛武汉汉正街也是有名的。对，汉正街要做到就是4、500块钱一天的这种工资的话，是不是都是要熟手了，都要干很多年的，还是说？都是熟手。现在厂里面。现在这情况，你学艺的机会都不会给你的。说不好听点，你不会带新人，是不是？进厂里来，你想我跟你说的，这一个平方就70块，以前会你学艺，以前东西要求没那么高，现在东西都有要求了。你学艺给你学，你也学不来也没人情愿带着你学了，不像以前了。对，以前都是亲戚带亲戚那种模式嘛，带着学嘛，是吧？以前是就是以前东西要求真是跟现在不能比。以前还有个慢慢教你慢慢现在都直接要熟手了。所以说广州这个工资也不是那么好拿了，都是熟手
想学艺的朋友可以打消这个念头了。你没亲戚朋友在你厂里面是不可能培养你的啊，厂里面是不可能教你的。啊，真生意好了，这车空在这，不去找人来搞啊？空在这两个你学啊？但那确实，那这么搞的话，那这个产业确实就只能这一波人、这批人干完了以后，就没人做了。没年轻人了。你像我们那里，整个村里面、整个市里面，好多都是做这个的，现在都没年轻人进入这个行业了。啊。像我们那里做这么多人，那他们自己也不会说带自己的孩子再来做这个产业是吧？现在的像我们80后的父母，他也不会让他小孩来搞这个，进入这行业搞这个东西。他们自己知道这个怎么回事了。肯定啊，多多少少都有点毛病，这么多年的。这人其实是蛮郁闷的，因为他工作3点1线了，每天早上上班，下班回去睡7、8个小时，这个人又做了这1天，也不能到处出去跑，到处哪里。一天到晚做的工作时间又长啊，你又达不到你那个要求的工资那个水平。今年是行情好，今年估计是这2年行情最好的1年了，这2个月，就这2年疫情前2年工资都没这么高，因为今年好多人都回去了不来了，这里面人其实比前面不知道少多少了。以前工资没这么高，今年真的是人是真的难招。我看那招工厂广场那儿人还多得很呢呀，今天。多得很，这是这2天生意淡了啊！5亿以前那里面你去那里面找事，已经不是说你单价的问题了，你还不是你义务你10块钱结回来，你9块钱给他。他也不一定会给你做，那就不是义务单价的问题了。纯粹就是好比说你本来是1万个人生产的，今年只有3000人在广州了，而不是5000人在广州，你还少了5000人，但是那个货还在这里。你不是去康乐那边看了吗？那边拆迁了，那些厂都搬走了吗？人还是这些人，但是货就堆的太多了，货来不及生产。你正规的，你像以前的话，像这么多货的话，每年15、5亿过后给人来齐啊。2天这些货就给你全部开出了，都做出去了。那你过段时间会停吗？停了，我估计到6月底就开始放假了，每年都是。你现在已经由不得老板了，不是说老板你说什么时候放假什么时候放假，那不可能。我到6月底进7月份，学校要放假了，我就要回去休息了。工人他们就走了是吧？都走了，到时这里面就走的差不多了。走的差不多啊。湖北的都会走。都会走，那这边不都是湖北的吗？外地的，就是江西啊、湖南啊，这里面外地的也多啊。也多啊？外省的也多啊，他们应该还好一点。我们湖北老乡那是肯定会回去的。肯定会回去。这合生广场在外面，就这个地方，每天晚上1年到头最少30辆大巴专门跑湖北的。我看到了，那个外面写的是到湖北哪里多少钱。这是他只写了个，一直是个门市部哈挂的牌啊，但是那些大巴从晚上7点钟开始，在那广场那里，每天差不多最少30辆，每天30辆就往那边拉。不管有人没人，反正每天30辆，你忙起来那还不得了了。现在从这里到湖北1000多公里，票价是120块钱。120块钱？这么便宜大巴车？过年要3、4百呀，行情每天行情都不一样。每天行情都不一样。那现在这些工人平均1年能干几个月啊？从几月份开始干？就2个月，就空2个月，6月份、7月份了。淡季的时候，7月份一过，从8月份来开始，下半年4个月吧。内反正也是，你还不如开年来，上半年4个月，下半年4个月嘛，1年差不多能工作8、9个月左右吧。8、9个月。你平常不可能说1个月30天，你每天都做满1个月啊。他拿着3万块钱，他也不可能说。然后正常来说，你们因为都是基建式的，也没有说规定1个月放几天假或者啥，都他自己安排是不是？没有，你自己安排。正常规定有，每个月1号是必须放假的，我不管你多忙，你客户跟我不管怎么催每个月1号是必须放假的。你工厂是1号统一放假的。你要休息的话，你就请假休息嘛。这个东基建的人，你都不会蛮强制的。反正现在车位这待遇也好。他们相对来说还是，我听他们说就是工作相对来说还是比较自由嘛，是吧？自己想休息就休息，想下早班你就下早班，你不想下早班你就。平时也基本上不怎么管你嘛，不怎么管。现在说白了，车位也是地位高得很，用人难招啊。以前不在球场招嘛，以前你
我知道，就说就在路上招是吧？路这一圈，整个这一圈就是太堵车了。你看我这地方多大？100个方吧。你这里100方。一个平方差不多扯70块。差不多一个平方1个月就是7000。我刚来的时候，这个地方才5000多块钱。这一年跟我涨200啊，每年涨200，就是慢慢涨就涨上来了。1楼是不是要比什么2楼、3楼要贵一点啊？贵。1楼方便一点嘛。啊，1楼方便，就是我看他们2楼、3楼那搞个吊机，说去以前还把吊机给拆了，不让搞。去年都不让搞，去年都全部拆了。拆了那都不材料都搬上去。搬了，请人搬了，5块钱一条，8块钱一条布啊。搬布。他现在拆呢，就是先从社区，那就是社区的房子嘛，相当于是他们村里面的承包的那些，先从那里面拆迁。拆了，我们这种就是民房，就是不属于社区。个人建的嘛。个人建的，你想啊，这么大个产业，他说的是要拆啊，要搬，你这个是广东最核心的位置了。啊，对，就小蛮腰边上嘛。都区离小蛮腰又近了，像这种离小蛮这么近的这种城中村，好几个，那边还有几个，也是全部都跟这个模式一样。什么大塘啊什么的是吧？大塘啊，上川桥那些那边，这相当于是广州最好的位置了。我估计他说。我昨天去的里面规划那个地方，它有个规划图，但是我看那规划那个地方。看全是规划住宅啊！反正小道消息，现在是小道消息满天飞啊！有的说是规划住宅，以前不是和生创展说修住宅嘛？啊！现在又说要修厂房，修厂房全部是搞正规了，然后都是。你觉得搞正规了以后，正规厂房啥的，你觉得这种模式还能持续吗？有实力的应该可以，像这种如果真是建成正规厂房，像这种小厂房基本就淘汰了。但是你说建住宅，这么多产业工人，你又不把它安排好，这些产业我觉得哈，你如果说一搬这么多人的话，我估计就把这个行业这个产业的，起码广东。按照政府的规划就是往清远搬嘛，是吧？清远那边承接嘛。说的是这样说的，但是应该不会去那边，因为去那边这不是一时半会能把它建设起来的。前面不是专门找人来调查了吗？都不去。我要么就回老家回湖搞了，要么你说叫我去清远，刚开始每天有大巴免费啊，免费对。清远那边去看嘛，都去看了的，看了又都跑回来了，有的搬出去了都又跑回来了的。你那边的工人，你不是没了熟练工人，你有事也没用啊。那边没熟练的工人，没有，你不小看这些衣服啊。这些衣服你说不到广州生产，你拿到湖北去生产，我就随便拿一件给你看一下。你说到东南亚生产就蛮简单的一个东西，就后面这个东西有好多地方都没这个专机，就专门做这种褶皱的这个专机，褶皱相机这还是最基本的。还有绣花呀、印花呀、3D 的图啊，那些东西你到哪里去找那些没有配套的，找个配套的东西你都找不到。你这产业这么多年了，能形成这个规模你说我说武汉也有生产基地，河北也有，都有服装批发市场都有生产的。你说形成广州这个规模没有很少。为嘛全国你这到火车站、13行这么多地方？这扣子也是都是专机去打的，是不是这些？这是今年的爆款扣子，中国风，今年都流行中国风。我跟你说，这衣服老板给我是11块钱加工价。我给车位是5块5就相当于车位分了一半。这两个东西我不会要车位换了，我拿出去别人换。别人做，别人换是1毛5一根，然后就3毛了，就相当于5块8了。我还自己负责裁他们包。到我的手上估计也是4块钱左右，10块钱左右。你还有房租成水电成本呢，这些不都是？差不多吧，这些杂七杂八也算了线了这些但是这衣服你正规的，你生意好的这种出货出得出来，我一天给你出个1000件，你算一下，是不是也几千块钱嘛？你之前到这边来也是就是从工人开始干起了，是吧？04年中学毕业了就开始学业，到09年就做车位吗？还是做哪个？车位做车位。现在你叫我车位我也能做，我也做了10几年车位，你叫我裁货我自己也能裁这些衣服你叫我烫做都是我自己烫的就这样子
04年开始做车位，09年差不多5年了，就开始做档口。那时候还没结婚呢，又不懂，什么都不懂。去干个档口，然后亏了39万，就又开始做车位。在深圳那边，深圳它不像广州这个规模太大了，深圳也做档口。但是深圳政府那时候太坚决了，直接全部给我清走，就跟北京动物园那不是有批发厂吗？直接全部清走，清了就跑到广州来了，又来广州做车位，然后再攒一点钱就买厂，就开始慢慢搞，一混就搞这行业搞。你现在结婚了吧？结婚了，一个小孩。你现在就是全家人都在这边吗？还是？没有，就我跟我老婆在这里。我哥在你刚才去招工市场那边。我兄弟在那边。2弟兄们，他也是在厂里面帮你吗？还是没有？他厂在那边。他也搞了个厂。他厂大一点。他厂以前不是就刚才跟你说的这是铁皮吗？400万的铁皮，一个平方赔500，然后政府是500，然后社区一扎下去差不多到手3万多块钱，就去年拆的那个厂真是。但是他有这种我了解的，就是他们买下来有那种什么转让费，好像也挺贵的。如果不是讲拆迁的话，那个厂差不多要70万。70万，那这亏死啊！直接就亏死了啊！然后呢，又45万，又买个厂，然后买个厂，现在那边不是又你刚才那铁皮围的那个地方，那边不又开始拆吗？有好多人买厂买了半年，直接碰到拆迁了的呀。其实不怕他拆迁，我就说我就老想了，政府这么多产业，你把它拆了，你不把这些人安顿好，你说这么多人在这里上班了做事有失业率这么多人，你把这些人弄到哪里？就说这边的相关的这个从业人数就上百万计的。有各种跟着前年的、3年的。就说这块是不是原来他们说这块就这个康乐路江就是30万嘛，是吧？有啊，我们老乡这里绝对有。绝对有啊！今年不知道有没有了，以前是觉得有这个规模。我们老家如果说这个村里面是搞做衣服的，基本上整个村里面都是做衣服的。我一个朋友，他每天跟他一起在写字楼里面工作的一个小女孩，是00后今年才19岁，今年到我这里面玩，差不多1个月6000块钱，别个也是正规这里读了书了那个呢。你想一下，我们都是中学毕业的人，就这个文化水平。你到厂里面去打螺丝，你还不打螺丝，他还不努力啊！你这1个月拿1万多块，有些人其实已经蛮满足了。工人对这个工资还是比较满意相对来说。我觉得，对，因为你也干了那么多年嘛，是吧？我觉得是嘛。但是你当时，因为你初中就毕业开始来做这个，那你的第一笔启动资金就是全靠打工来的，还是说家里有支持一点还是什么原因？没有啊，都是自己打工赚的钱。我04年出来之后，半年。在那厂里面半年学一学，半年才1000块钱，我一直到07年的时候1年才7000块钱。这几年中国还是发展的快这行业发展的快就是现在随便现在待遇也好。我记得我刚来广州的那一年，他厂里面有空调没空调，有就热的。那时候以前7、8月也不兴说放假休息从疫情过后有些人的思想就转变了，反正我就这样，我挣一点钱人也不用那么累不用那么累啊。因为你平常工作起来那是人是蛮辛苦的。我们差不多请假我都不限制他们，该请假你休息你就请假休息。都是年轻人嘛，无所谓的，你反正我也跟你计件了，是不是？我就是请假休息天，我给你补点房租那也无所谓了。你的工人比较稳定啊。我这还算是稳定的，有一些比我这厂打的多的，有这5、6个人在那里做事他也不是说他工价不高。也不是说有没问题，就是招不到工人，就是招不到工人。你的工人都是跟你干的时间比较长了，还是说？差不多有5、6年的。5、6年的。这些人，我这全部都是5、6年的工人，都是一直在这里跟我这么久的。我们老板老跟我说，我说我不是还这些人。我说这真是拆迁了，我巴不得马上就拆到我这里来。我在这里搞这也搞了6、7年了，我也说实话，我也想回去休息一下，累得不得了。我老板说这不能回去，跟老板合作也弄6、7年了。你是就是给你拿货的老板是吧？客户。这不能你像，你还不说我这个你叫我去搞其他行业，我根本就搞不了。我是手艺在这里，我是这人只有这个水平，
因为我也不是户口的，老妈又不是有卖有，都是在老家种田呐，搞什么东西的。只能搞这个行业。这边的这些开工厂的，基本上是不是都是湖北那一带的人？就是布行，先说布行啊，布行就是浙江，然后潮州老板、浙江老板，布行就是都是这些。然后档口上面呢，就沙河市场档口上面，全国各地也有湖北老板居多，但是到这工厂了呢，就基本上大部分都是湖北老板了。从事这行业这些人就是他们都是应该就有的都是像你们这样的第2代、第3代这种老板了吧？早期的那些挣的钱的是。应该你说早期挣了钱的话，应该是第1个代，像我们这种就是第1个代了。我80几年的话，差不多到我们老爸那一代，差不多64年、63年、60几年左右吧。差不多都要回去带小孩了。你再叫他到广州这个地方带小孩在这里读书，你看这地方你也看到了。我听说这边带孩子过来上学还需要这个借读费，是不是？有，康乐那边不是有个小学吗？一年你刚进去的时候，好像是6万吧。6万。就是先不提读书啊，赞助他们叫赞助费出给我这学校的6万。那是不是这边的工人都基本上孩子都是在家里面？都是在家里面。不是要出门工作，现在有好多人，所以说现在有很多人就在老家，我自己买2台车啊，自己在家里面他们也拿得到单，就是外面有单，也不用他们拿，人家给你送来再给你收走，但是钱就少一点，有时候200块钱就这么多钱嘛，有好多人要带小孩，鱼与熊掌不可兼得啊，又要挣钱了，又想跟陪小孩长大。我差不多我2岁的时候我就交给我父母带了，一直现在一直都在老家带。一直在老家哈。每年差不多6月底我们就换嘛，7月份回去休息1个月，9月份开学了，然后8月份带过来这边玩1个月嘛。这样子好多。你孩子多大了？9岁。9岁了。他们都会带过来玩了，带过来玩1个月了就送回去了，有的不带，有的带过来玩了。小孩还有1个月假放嘛，他也想陪小孩玩一下嘛。这也还是带动了一批人。基本上在我们这里做的有些都该买房的买房，买车买车都有。你工作这么多年，辛辛苦苦工作这么多年，这些东西能满足你的基本的房车是基本上都能满足你的。但都是在县城、老家县城这样的水平是吧？街上不是还有很多人坐着不做事的吗？坐在那里，你看到了？看到了。对。这一年到头有这也多得很，那门口贴的30块钱、15块钱住1晚上的。那些房子都不租的，直接晚上去那里住，30块钱晚上，15块钱晚上，有很多人在这里。我以为他们坐在那里是在找零工呢，是吧？有些人做事，有些人不做事，还不说今天给你做400块钱了，到网吧一拽，然后到那30块钱一住，这广州这里面这大把的，就跟你前天拍的三河，这种多得很，不知道有多少，没有结婚的啊。单身啊，各种各样的人这里面多了，年纪大的、年纪轻的。看这边年纪大的都是在做一些尾部的工作啊。做尾部，对啊，像尾部。他今天没做事，他没来了，应该上个月他在珠江国际写字楼，1个月是6000，然后他的上班时间是早上9点到晚上6点下班。他6点下班了就到我这里来跟我做尾部，他也给我做了6、7年了。他今年才去上的班，去年我上个月在我这里4000多，那个6000多，你不要看他50、60岁啊，1个月也是1万多块钱收入。他在写字楼里面做什么工作？就是也是包衣服啊，写字楼就他们公司是抖音嘛，抖音直播的嘛，然后那些衣服有退回来的，你要重新打包装啊，打包装再分类的划走啊，或者贴在仓库啊。他们工作一天打2份工啊，打2份工，他不打2份工那个，在这里工作10几个小时尾部，1个月，你想上个月30多块钱的工价，一天10个小时也1个月差不多也3万了。你平时出去什么招客户不？我看街上好多人在这招客户的。我不怎么出去，因为我跟我这客户合作蛮多年的。你现在有几个稳定的客户啊？就1个。就1个啊？你小厂来2个客户，你看你上我这里车子能坐12个到15个人，你跟客户安排几个人做呢？7个人不够啊，10个人少了，10个人
10个人刚好能做一个客户的话，你接2个客户了，你设备都是这么多，你只能做这么多人了。啊，2个人都来逼你要花，哎，这个今天给我做，这个那个明天给我做，我还头都搞痛了。有事我就做，没事我就休息一下。但你只有一个稳定的客户的话，这个万一他不要单了，那你不是也没事做了？是啊，这几天就在休息啊。大厂跟我不一样啊，厂大了他们6个客户、7个客户他也做得来啊。1个客户给你裁200件，现在就是这个样子，搞成这个样子了嘛。客户也不像以前情愿下单的，以前一下单都是量大的很了，现在都是100件、200件啦，要多少下多少，都是这样子。都是小单快速的模式了。大厂里面，你不要看大厂其实客户多了，东西杂了也是吧，是吧？这客户一般账期是多久一结啊？正常的都是1个月吧，像我们这种做出来都是1个月，他欠账为主吧。今天9号了，他还没给我结账啊，我就管他。你该花车位的工资你还不是要花，基本上都是差不多1个半月吧。也有跑的，我前几年都被跑过，被跑过，直接微信电话全部拉黑。现在都乖了，你好比说我今天你在我厂里面来，你要给你做货可以，我给你划一单货，你给我结账，钱到了我给你划货。现金啊？现金现货。老板也怕的，跑以前也被跑怕了。都是现金结账。以前我在虎门那个大厂的时候，那不是都有压工资吗？广州没压工资这个习惯。然后说我今天在这里开工，就是好长工啊。我明天说不做了，也是1分钱都不会压，全部在结钱。这就是现发的是吧？工资都是不压工资。不压工资。想走随时走。这点还是蛮好。没业啊，在广州这下了1个多月雨了，直接把这生意都下得不行了。你有没有想扩大生产啊什么之类的？你现在也扩不好的，这里面一时要拆，今年要拆，明年这说拆迁这个东西，从我来开始就说要拆迁，一直拆到现在了。我昨天去那个规划的人问了一下，说他这个地方拆要7、8年，他慢慢拆。我估计拆不了7、8年了，今年拆的速度相当快了。我们回湖北的时候，他不是说你这个镇上，这个市里面在规划把承接这些东西，他们都来广州来的，那些政府的，湖北老家的都来这边来调研了的，也都每个镇里面把这些外面搞这个的都问了的，调研了的，愿不愿意回去啊？回去的有的。我去年回去的时候，我们老家人跟我说的是。直接叫大货车把这个设备拿回去，运回来不要你出，大货车的运回都是老家给你出。工厂的那些全部都给你规划好了的。但是汉正街那边如果也比较成熟的话，拿料这些也能拿到，就是单没有。汉正街啊，我下半年就做汉正街的衣服，下半年做汉正街的棉服。你说广州的优势啊，这马上就体现出来了。你去武汉找工厂做。工厂你货来了，先排队，我有事在做，我先排队。然后你说你拆可以，我可以给你做，就是武汉的工厂，汉正街的老板，你到武汉找工厂。你有小作坊的可以给你拆少一点，你差不多大厂货急了的时候，你1000件起拆，2000件起拆，你差不多我估计大一点厂的起码是2000件起拆，3000件起拆。还要安排货期给你做货。他每年下半年到广州来找我，他不用这样啊！你才2000件拆在那里了，你不出货他也有压力啊。他每年下半年来广州来这里找个6、7个厂，每个厂里面要多少拆多少，200件也给你拆，300件也给你拆。武汉就没这个优势，广州有。我那个客户每年武汉下半年1到8、9月份的时候过来了，下半年做棉衣。做棉衣哦，做棉衣。他们光的棉衣的。棉衣。我今年给你看的。我这厂里面的工资还只能说我估计前2个月今年的水平了，估计能算个中等水平吧。不管开不开嘛，我差不多1000多块钱开始，1100到1000个。就1个月差不多3万多块钱开始嘛。那你这么算下来，确实你是也没啥利润了，就只比他们工人稍微好强一点点。轻松一点了，不那么轻松一点。现在就是这个样子啊！现在真的就是这个样子。刚才这衣服我跟你说了啦，我11块钱拿回来，我5块5给他们，还有5块5，我还要负责裁、摊、包。
是不是啊？还比他们舒服一点嘛。毕竟他在这里。但你承担的风险啊，各方面也比他们要更那个一些啊。是啊，我不知道他们哪里说的么叫黑心了。我跟你说，今年要像今年这种招工的话哈，你招不到人的时候，客户催你没办法了。这衣服你搞不好，我10块钱拿回来，我9块钱拿出去招人了。客户催你的货，你没办法，你要把客户的货全部出去。我看他们招工的话，就拿件衣服出去，拿件衣服他到外面的话，他也看不得出这个好做不好做吧，也得试完以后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你老做一个东西，你习惯了，你就知道啊。这件衣服你拿起来，他在街上面，我提着出来招工，你过来看。你做衣服那个，你肯定知道啊，哪里好做哪里不好做啊，这衣服适不适合你做啊？你专门做裤子的，你就找裤子啊；做上衣的，你找上衣啊；做 T 恤找 T 恤啊。你想说我不想做这么累，我不想做这整件衣服，也可以啊，什么都能满足你。单做这一个工序。有人专门做这个好做了，做这个轻松的，做那里，要做一下踩一下这个。你只要你能想到的这些东西都能满足你。康南路线都是指整件，就成件，那都全部弄起来。你说的大塘桥上现在上冲那边就全部是做流水的。我跟你说的，一道工序一个人。袖子，有的人做在前面，有的人做在下面，然后是做工序的。那这个东西他们打出来，我都不用他们还，那都能在外面找得到人把这个东西给他们还好了，给他们做。这年纪大的还这个1毛5一条。上个月，这就是便利店，他平常不没事做吗？就拿给他去还。我拿给他去还了，上个月还这个还了3000多块钱了。广州也快出来啊！你到广州，我说个实话，有赚钱的大老板多得很，有像那个路边上、街上做的，只要你能吃苦，到广州不可能说是找不了工作、找不了事做的。到广州只要不难来，1年到头外面都有事给你做。就说钱多钱少的问题，你好比说你今天这段时间生意好，你今天做了1000了，明天你2个人只能做600，你就不去做了，我就不好说了。你就觉得是生意不好啊，你觉得老板黑了心了。你想想生意不好的时候，老板也会跟客户说，这几天招工实在不好招，都要抢啊，我多加2块钱，你跟我多加2块钱，好可以，现在单下来了，客户说单下来了啦，我给你少2块。然后老板跑去厂里跟车位都少2块，然后这核心老板。你想这生意都是，你上个月招尾部35，现在招63、64，这东西都是跟生意在浮动的，生意有关的，在浮动的。你不可能说，你想一直保持这个水平的话，老板也不敢跟你保证，老板的老板也不敢跟你保证。我今天要出这个货，10块钱拿回来，我9块钱把它招回来了。你今天2个人做了1500、1600，老板把这个货出去了啊，然后明天不赶货了，老板跟你说可以，我就按给你降几块，但是你一天也能做1000，你觉得老板是黑心的？其实你想想，有时候老板也没办法，我是跟为了出货啊，我这衣服蛮多这种，你这哪个加工厂的老板问一下，他们基本上都有这种，不可能说没这种，这里还要好，这个车位都是固定的。客户位置作为过客户的，说一天到晚找多几个客户，把这里堆成天天满户这样搞，我就说，像我这么多年，你想现在这心态的话，我不想搞。我只要有事做哈，人不要那么累，那太累了，我受不了。差不多从7点钟就开始招工了。7点就开始了，我到那儿到街上到那儿7点50，我到那儿。差不多那是倒是最容易的时候了。找得到就找得到，找不到了呢，或者说今天我看的那儿人很多啊，如果你真的愿意干的话，但是那不是每个人都会做事啊。我刚才跟你说了对吧？你做1000块做习惯了，现在人家600块你就不想做了。我早上7点钟起来去找不到，我就直接回去宿舍了。我今天不做事了，打电脑先打一下牌呀，回去休息一下，玩一下。不是说你看见这么多人在那里找工作，但是招工也在那里，他们每天都能找到吧？对啊，我看那儿找工作的人特别多，很多。但是每天招工的人他还是招不到啊，他该招不到还是招不到人。
啊，我也是看到那个新闻说这儿500招不到人，我震惊了，我以前没了解这个行业，我说这个广州这个服装厂一天500还招不到人。也是工作时间长了，时间拼了。给我们看的啊，他们从9点到10点钟上班，到晚上12点多也算了14、15个小时吧。中午是不是吃完饭就继续干？几点了？9点。对面还没吃饭，吃饭就开始就是。啊。外滩也是。这就有个地方跟这不一样，番禺。番禺的工厂跟这边的就模式不一样。番禺是那个礼拜天不加班，我们这里是不管，有事就做，要请假休息就休息，但是1号是休息的。番禺是每个礼拜不加班，然后中午吃完饭休息1个半小时，晚上吃完饭休息半个小时，1个半小时。工资跟这边不能比啊。番禺要低一些啊。肯定达不到这边这个水平的，不是别的达不到的，他不可能达得到。东西都放在这里，摆在这里，他那边也是开大流水也成这里，但是你跟这边的一些公家这方面比还是有些地方，全国各地到我们老家，你一天做100多块钱、200多块钱一个大把的。我有时候老在想，现在这块广州的这个服装厂的工价是不是在全国是一个什么样水平？是比较高的，还是说中等？我觉得是比较高的了。你去过其他地方考察过没有？什么浙江啊什么的？武汉的老板每天都来我这里来啊，我都问他呀。他上半年也很忙，我叫他把那衣服上半年也拿到广州来搞，广州搞，广州的空家对武汉来说太离谱了，上半年的衣服。差不多这衣服，我到广州都要13年哇，他到湖北7块多钱，便宜这么多？7块多钱到8块多钱左右，一模一样的衣服，工价便宜这么多。老家房子底下的厂房，你随便一个大厂房，比如这个大多了的，1年2万块钱，一年给你。我这里光厂房，我这一年光厂房1个月是7000，然后不算我给他的，一年这里光厂房就要交9万多块，10万。加宿舍2000，一人2万，就10个万的10万厂房，然后补贴给他们一个补贴他们的房租，1个月3000多，一年下来也3万多，差不多一年光房租钱挣15、16万。你到老家我2万块钱一个大厂房，2万块钱给他用一年，不能比啊。然后工人也工资也低是吧？工资也低。也说实话，如果真的能把这东西搬到湖北啊，我觉得还是个好事。起码离家近一点嘛。但是，那你有没有想过在广州这边安家呢？是啊，我这个赚钱的这水平，能到广州啊买房子安家，我看到广州周边能不能去？你看把佛山过了，到那边能不能去？在广州啊。那你知道的，像这边的你的同行当中有在广州安家的吗？我跟你说了。就好比方你说的话，我们这代人是第一个代搞这个哈，第一个代做这个的话，基本上蛮难的实现。100个人里面看有没有那么2、3个人能有这个实力，基本上都是第一代，假如你老爸，最早的时候就开始到这边做的，到这边安家的。那时候房价也低嘛，是吧？基本上都是这情况，那时候生意也好做，房价也低。一个朋友每天都来找我，今天没来，他就在这边安家了。也是他老爸最开始买的房子。你想凭你自己，像我们这种，我这算是一代，因为我的你是白手起家。我算是一代，基本上能在广州这边安家的话，一套房子哪都4、500万吧。你想把这转这个想办法，像这种像我们这种办法，基本上不可能到这边安家。到时候你真说要回去，还是要回去，还是得回去。我是蛮希望说能真把这财呀，能把它混到湖北，我是希望蛮希望的。我们从老家到这边呢，差不多980多公里，1000刚好1000公里应该是。我们刚好是我们在湖北蛮边的，在湖北跟河南，我们还往前面走一点就快到河南，到河南那么远的。差不多过了1000公里左右吧，900多公里。离家也是远，想回去一趟也不容易啊。从04年到现在的话，今年24年了，是不是？20年了。但是你这已经算
在这边来打工当中已经算是比较成功的了，但是你也没办法在这里安家。安家是安不了的，安家安不了，只要广州的只要换下来嘛，你到广州周边的一点都安不了，这么大个广州，你到周边一点都安家不了了。你要这边安家，你把小孩接过来读书啊，因为嘛你也没精力说去照顾啊，这边他们读幼儿园都是一个月收费，现在一个月是3000块钱。一个月3000，一个3000也贵啊，也没时间没精力照顾，我每天上班上个3、4点的嘛，就没时间管孩子。没时间管小孩。我之前就在考虑这个问题啊，我说像这边的产业工人，你看可能在这儿干个几十年啊，像你也干了20年了，你最终还是得回老家去。还是得回老家。对于这个社会来说，是能混出头的这个几率是不是现在越来越低了？感觉。我觉得从什么时候开始啊？因为这几年换到我是感觉蛮明显，外单明显是变少。因为我以前6、7月份的、7、8月份的时候，那时候条件再艰苦啊，那时候一个也不像现在了。现在换到我到6、7月份，我就7、8月份我就要回去休息。以前我到6、7月份的时候，就是广州都放假的时候，那时候是外单的时候最忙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外单多是真多。现在外单比以前少多了。你说我这叫成功啊？这叫什么成功？我还不是？不是你这里想想，这村里30万人，你在这30万当中也算是头部了噻。你说比好的那肯定是比不上嘛，是吧？但是对于这个群体来说，就这个村里的这，我觉得我说实话，你有一个人文关怀哈，有个想的话。也是蛮辛苦啊！你看每天都在这里做手茶，不是有外号吗？你联系是么家？手机拿出来，跟做事啊，给他放在车上。我看到了。跟小孩打个视频呐，联系一下老家。你想想，这么多湖北那些全部在这里，你每天要接小孩，要看一下，这个也是蛮不容易的。你说到这边安家落户也是不可能的，到时候孩子该回去，孩子也是要回去的。你回去又不敢回去，你回去我老说，我怎么说？这希望如果你说这产业想搬的话，能搬到湖北，我是。所以你回去如果没事做、没收入，你回去怎么办呢？是吧？回去怎么办呢？我们老家开支又不比这里小，就不会比广州的开支小，开支也大得很。你一天说实话，你到广州一天能做个4、500块钱的，你到广州1、2毛钱你受不了吧？回老家你受不了啊。但是有一些人他也不出来了，因为。这个我就想开一点嘛，就跟现在我到6、7月份我就要休息，但是我一天少做一点，但是我能在家里陪一些小孩，陪一下老人了，还是国家产业升级啊，以后啊，到我们下一代都不这样子了啊，离家近一点的啊，拿的工资做相对轻松一点的工作，要不然这种工作以后的小孩哪会做啊？不错啊，这个就是没人干。国家现在还是该产业升级，该。这些东西，这产业升级不是1天2天的呀！这个中国人口在这儿摆着，14亿人啊！你再往后面说，这种家以后的小孩还得这个，我老说那个造船呐、NT 啊、大飞机啊、高铁这些能走出去啊，手机这些东西其实进来的，以后还是也是低端产业。你看，手机这些大部分还是组装嘛，拿的也是低端产业链的钱啊。这些越南啊，这些越南，我说实话，你有时候看他们打视频、打电话，你不说他们了，自己也是一样的呀。你想想，其实你一个孩子啊？一个孩子，一个女的。有没有想过再生一个？没有。我是想的蛮开的，不想跟我自己搞那么大压力。我刚才不是跟你说了吗？你要说拆，你只要是拆了我这里，我马上就回去。我马上回老家，我不管我做事不做事，我就先休息一天。有时候忙起来了，真的是睡觉的时间都没有。我就前2天有个朋友说，他说他有个兄弟，就上个月说一天干20个小时，22个小时，一天就睡2小时。上个月赶货的时候。不能这样，你做事。正规正经做事的人，细水长流的，你教我这长哥他们从来不这样的，都是到点长到点下班。你突然想多那些，你身体还要不要？都是啥子机会的人。赶货嘛，有时候赶货
工价也给的高，一天说搞了2000块钱。跟采购发个消息，要等会儿来采货。啊，等会儿来采货。裁了是不是到时候晚上要叫他们来啊？还是说不来？不来，还是明天来？明天开始做嘛。明天做啊。这就是民工了，直接打电话联系他们就行了。民工来裁啊？也联系。哦，你这边的话，这个规模就不用专门找这个长期的裁缝，是不是？我有啊，那个裁缝跟我干了5年，今年离职了。啊。等一下过来跟我这货裁了，昨天就跟他说好了。这平房这里，刚开始我老乡刚过去搬了1年了，是35万买的，做了1年被拆了，结果人家不做了，啊，又起来又打电话叫他们回来，今年又搞了1年，又要拆，又不让别人做了。还是房东舍不得个房主啊！你收那么多钱，我他妈躺在那里收钱。你这种是几层啊？5层。5层。一层我这里7000，上面6000，一层往上面减200。1层减200。5层。躺着收租啊。房东是有些时候不止1栋2栋啊，这是吧？不止。我这个是专门跟别人在这里搞房子的，他自己管都有30几栋。哦，他管了30几栋。他是管的还是二手房东啊？二手房东。二手归他管，但是不是他是负责管的啊。但是房东根本就基本上不在这里，应该都是要么在香港，要么在国外，基本上不在这里。现在比以前条件好多了，现在哪个厂里面没有空调啊？装了空调了啊？就装这个了。他听说就这2年才装的，是不是啊？就这2年，以前都没有。以前就这个吊扇。以前就吊扇弄个的要命了。但是空调的话，这么一个空调，这个有作用大不大？这个一个这么大空间里面的话，差不多能找个26度左右吧。风扇开的话，还是26度左右。那还是有点热。26度左右。广州这里面，你想那个房子这么密集的房子都不受风啊，也没空调，你开不开个风扇在里面不行的。啊，这样，这个空调就3000来块钱是吧？空调啊，空调贵啊。这多少钱？空调就要7000多。7000多啊？格力的要1万几，快2万。哦。这个管是150一批啊，2根管，就光这管都差不多要1500块钱。这铜管。1米是150了，都加了100来150了。哦。3相电装到3相电就1500了。空调的管差不多要。他这电他原来不都接好的吗？你直接这一接不就行了吗？他这个空调是在里面嘛，你要接3相电的话要从那里面接出来的。单独这空调都是单独一块电表。这铜管差不多20米，有3000加空调。这空调一个空调装的话，像我这种普通的话，1万多块钱，他们买格力的话，应该要2万多块钱的。这空调都不值钱，我是电费。电费1个月电费几千块钱呀？1块5一度电了，这5批的空调。5批的。听说是有些面料，你要的时候，他还要再单独去做个什么疏水啊什么的。像这种啊，你拿回去，你不说做疏水的话，疏水了一洗，这个天本来中码的衣服拿回去买回去穿一次，洗一次拿出来变小嘛，对吧？疏水是疏水厂这里到处都是都要疏水。不疏水的话，衣服拿出来一做不变小，他别的地方根本就没有这些东西找都找不到这些东西，最多2个小时就能给你开始出货。面料来了以后，到那些车工开始干就2个小时是吧？这才出来直接丢了车后面。这就是城中村的效率啊！做这种针织 T 恤的这种，你上午来的面料，下午你就能把货拿走。这么快？这种做得快啊！这针织厂做这种，上午来的面料，下午就能把货给交走，就能把货交给放给我。这效率很快，到任何地方都达不到这效率快。我昨天还跟另外那个朋友，他不是做东南亚的那个吗？我就说，我说东南亚按理说这个人工成本也更低一点啊，为啥他们不自己做呢？全部还都是从，他也说就是现在东南亚那边很多的这种低端的衣服，基本上都是中国过去的，然后他们东南亚做的话都是做一些高端的品牌，比如耐克啊、阿迪啊这种的，
他们在那边生产。但这种日常的这些服饰呢，基本上都还是以中国生产的为主。韩国的衣服，韩国的衣服，都是到这边他们做时装的，都是拿这边去海了，都是广州生产的，这么发出去的。啊，韩国的衣服也是啊，但韩国的要求是不是高一些？韩国的订单的话，那要求高一点。要求高一点，因为他们那边这种面料，这种布料，东南亚那边应该还达不到广州这水平。这面料的设计啊，面料的生产啊。然后昨天我去了，那个朋友带我去了看一个板房里面，那是开一个板就100来块钱，然后每天不停的开板，不停的开，所以说这边整个一个款式更新的特别快。这从19年的，这19年的版型这里都还有着。这些写订单的就是东南亚的东西的。东南亚的。是吧？繁花百姓啊。你这边的话，客户是直接给你那个搞好版给你吗？是吧？还是说你要自己去打版？他你直接把衣服丢给我就行了，我自己拿到板房去。你拿到板房去啊？板房找他自己去刻呀，我也去刻呀。以前还有手画，现在哪还有手画？我这以前都不会搞这些，现在已经搞成全能了，什么东西都是要弄，都是自己弄。以前用手绘，现在都是电脑绘图了，直接出图了。绘图啊？你自己会啊？以前都是用手画呀，用那个纸剪弄啊。现在这东西这么快，这个都是这种，都是电脑自己排。自己排啦？自动排啊？怎么裁那个？怎么裁更合理是吧？现在都电脑自己弄了。就出来快得很了。出来就打印就行了。打印是吧？这有打印了，打印机，厉害。现在这东西一件东西出来真的快。让我们直接打印就行了。可以呀。你哪怕说这个板，这一件衣服的刚起板，你从拿档口老板到把这件衣服割的明天就能出货。从到板房，哪怕今天把衣服拿板房去，拿到板房去打板房，最多像我这种衣服快的话，1个小时板房就打好了。板一车好了，直接就开始了。板房1个小时就能出来啊？难怪他们收费不高呢。一个板才收100来块钱。像上半年的这种衣服100来块钱呢，下半年的棉衣150、200多块钱嘛。你看这种衣服呢，面料是不是还要去找？还是说你们就都有感觉？一看是哪种面料就不用直接去中高找啊？能不能面料市场老板？但是找面料会不会费时间一点？那么多？不会啊，他自己做哪种类型的他自己知道啊。这我们老板自己去找。这扣子要单独拿到外面去打吧？这种扣子啊，现在这种扣子到么程度了？以前都是一颗一颗的喂的。现在我去看了。转那个。对，自动直接用脚踩。这个像他们打这个扣子的都是商业班，1年到6都是通宵。但是他们也挣钱，就一家三个人，1年差不多也能搞个几10万了。但是他们就一年到6都是通宵上班的，白天上班的。只要跟这东西有关的，跟这些专辑有关的东西，都是上晚班的。我都跟你说的噻，你只要设计这个，跟这衣服设计这东西搞的，每个环节那个都不会说是蛮舒服的。都是那样，每个环节的，不管是专辑啊、绣花呀，各个环节那个都不是蛮轻松，要么就是熬夜，要么就是工作时间长。确实，这个是低端产业，没办法嘛，劳动密集型产业，养活不少人呐。就是前年广州不知道北京动物园那里不是北京的批发市场吗？
完了，比方说拆了以后，杭州那边的老人又跑到广州来了。你像那个产业，你一拆一搬，直接就把这就凉了，就凉了。这一拆一搬去了，广州老说，广州政府老想的是到外面承建，我都搞不懂你承建这东西，一拆一搬，给你流失一走，这个产业你这就完，相当于。他的规划是说是广州这边设计，然后清远生产。他这个想的是挺美的。我他妈这些东西你10分钟，你今天来明天出货，你可能这些东西做快销产品的，不可能的。你要等你从这边把面料拿到清远，再从清远那边做好了，再拿到这边来，一去来几天了。那不用到清远承接了，直接到湖北就行了。湖北的大巴每天一趟啊。广州回去的货，你今天从这里，我现在把这货裁好。用带走编织袋装好，拿到广场那里托运好。你现在发货，明天就到了，明天就开始做，做完也是直接我就跟你到清远是一样的，一样的意思。你不看要湖北远，但是他每天都有车来。我跟你说，30几辆大巴每天都有。那也差不多了。这还是得坚持，我坚持多少年都坚持了60年了。一打印出来就开始。那你在干嘛？那个袋子是不是上次才那个？好了。这个，就是那个有肩带的，这个裁过了的。我这里。哟，这个拆床的机器。你看这个面料你看他们那边说东南亚怎么搞的呢？这面料子上面先印花，花了这上面这个还又要用机器刺绣出来，这上面这个小刺绣。这个镂空的是什么？这个是怎么刺绣出来的？刺出来就是空的吗？把你这张刺绣出来的。这些东西他们搞得完了，他们搞得完了。这个面料上面做了一整个。这下面是镂空的。看这个布料，这蝴蝶绣上去了。哦哟，还有火花呀！拆好的面料了。
这一裁的话，这一床是多少件衣服的料？哎呀，59层3件。啊？170多件。170多件的料。这一件衣服的用料差不多70公分。啊。你看这裁好了，这正规整理要是赶货的话，现在就会下车位。啊。马上就会拉走。啊。这个效率相当可以啊。放在下面吧。放下面。置换的服务员呢，估计全部都应该是20出头一点的。嗯。我还在广州置换，到处置换没看到这么年轻的服务员。有碗大广场负1楼的火锅店里面，全部都是年轻人，估计20出头的年轻人在那里。上面那里。年轻人不来干这个产业了嘛，他们都去宁愿去找一些什么服务员轻松一点的活干嘛。我跟我老婆还说了一下的，这火锅店的这个服务员全部都是年轻人。年轻人，昨天去我老乡那里吃，他也是年轻人。但是你的工资也不高啊。不高。哎，你到上海里面，我老乡那里就不会，一般都是4、5千上。4、5千，4、5千底价，我们老乡做衣服，你叫他去搞，他搞不去了。4、5千包吃不包住吧？住他，广州这边的他都应该都不错，他还有提成的。服务员还有提成。像我老乡，他一天要做17、18万生意，20多万，然后他一个月要做多少？然后就是他反正这个月就有300万，打个比方，他做磨匠，我们来做磨匠，一个人那奖金吧，应该算是啊，就是这个效益好了，给大家多发一点。他们每个月都是这样的，反正我定的是50万，打个比方，啊，然后就有80万是70万，然后里面有50个人就照分，经理就多一点，就是说不看部门分嘛。啊。